欢迎大家订阅我的这个频道哈，DK 社的 video，讲解一些就是关于 Mac 电脑的这些操作技巧。你可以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搜 Mac 啊，应该就可以搜到很多关于Mac 电脑的这个操作。然后我们给大家讲解一下，就是我们这个一个叫腾讯管家，腾讯电脑管家 for Mac 哈，叫 Mac 电脑。那个这个就是我们知道我们这个 Windows 电脑上有这个腾讯电脑管家，但是它也有一个 Mac 的。这个 Mac 这个电脑，这个它基本上已经放弃开发，已经作废了。但是它是一个清理工具，是一个清理内存啊、存储、缓存什么的很好用的这个工具，还可以这个显示你这个网速下载啊。待会儿我把这个地址把它发到我们这个视频的这个 YouTube 频道这个说明当中，好，把它下载一下。保留选的，它这个地址都不好找了，因为它现在推的那个应用叫做好像叫乐成啊，是乐檬，你看它是叫乐檬，但是它保留了一个这个原版本的这个旧版的这个腾讯管家。好，等我们把它等待下载完成。下载完成，打开把它拖到我们这个 application 啊，就放到我们这个启动台了。好，打开启动台，已经放好了。那么打开启动台，我们找到这个腾讯电脑管家，打开。它首次肯定是确认是从打开，可能要输入你这个电脑的开机密码。好，这时候你看到，这样我们就可以清理了。而且你看到没有，还多了桌面上多了这样一个这个小图标。这个图标是什么？这个图标前面这个98就是你现在占用这个内存。我这个是16G 还是8G 的哈，占用内存，然后基本上占满了。主要就是这个Chrome 浏览器，谷歌的这个 Chrome 浏览器非常占内存，非常吃内存。那个马斯克在他这个推特还是 Facebook，而且说，都21世纪了，你那个内存打开就占那么多，人家几 KB 就能开发游戏，以前那种游戏，你就把它拖，那我们要经常用的怎么办？就把它拖到状态栏，哎，这好处，你以后你看，拖到状态栏，你可以看你这个内存使用情况，你的这个速度你的网速，然后你点一下这个小角标，它就会这个自动清理你这个现在你使用的这个运行内存，来清理一下，现在变成76%了。那么平时我们怎么清理啊？就打开这个界面因为这关闭了，关闭了之后，它这个东西还是留在你这个状态栏的。然后我们打开这个腾讯电脑管家，然后找到这里面有个清理，清理就可以清理你这个电脑这个内存。我们首先扫描一下，我用这个腾讯这电脑管家主要用的就是这个清理，还有就是这个网速，看网速，你下载一些什么东西什么看一下这个网速不错。好，看我扫描出来了这个3.2G 的这个垃圾，3.2G，我们看一下这个苹果关于本机有一个存储空间看一下清理之后是什么样情况，点击清理，哎，你看一下变了确实清理了。好，完成。这 Chrome 可能是核心这个存储，我们不管了，哎每天清理一下，非常不错那个可以做一下全面体检什么的好，这个
这个网站这个地址，我把它发到我这个视频说明这个底部。好，谢谢大家。